太高，开车过去溅起大量水花。国小后门大马路也积水，有民众撑着雨伞一直低头看，因为水已经淹到脚踝。双向道路都有大片积水，机车过去溅起水花，即便穿着雨衣还是全身湿透。下雨的时候都会积水，蛮大的。这里是彰化园林，午后下起大雨，马路很快积水，水深20公分，刚好是下课时间，有妈妈带着小孩涉水而过。有民众的家门前因为好雨倾泻而下淹水，民众实测站在水中直接淹及膝盖。园林目前部分路段拉起封锁线，就怕人车通行有危险。不止园林，鹿港老街也淹，整条街成了汪洋一片。有民众拿出挡水板，用本机将家中的水不断地舀出家门。边啊，南分顺全部拢倒进入来阮办公室内底啊。旁边的天后宫水淹得快跟阶梯一样高，江路的脚有一半浸泡在水中。太快台风虽然离开台湾，但还是处于大低压带，水气偏多，午后降雨轰炸中台湾，不少地区都传出淹水状况。华视新闻连线张志军、谢忠义，彰化报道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颖彤，想要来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